买这个放这儿干嘛？花，你盆栽死了，我准备些花来布置。花比盆栽大太多，放在原来位置不合适，我还没想好放哪。我就先搁这里了。我对香水百合过敏，你把百合放这，你想害死我？哎呦呦呦呦！怎么摆这么多东西啊？啊，挂这个？什么玩意儿啊？哟，怎么了，欣欣？感冒了？什么呀？你忘了我对长毛毛的植物过敏。哦。什么东西送不好，偏要送这个？我不管，反正你得把它收起来，离我越远越好。哎。哟，欣欣，你感冒了？妈，您刚睡醒啊？再睡会儿吧。我都睡3个多小时了，再睡啊就起不来了。哎，怎么还没挂起来啊？挂，不急。哎呀，怎么不急呀？我专门从老家给你采来，还到庙里去烧过香、祈过福。你一定要挂在你们卧室的东南墙上，那就会给你带来运气的啊。可是他……哟，欣欣，你感冒得挺厉害的，快吃药吧，转成肺炎就麻烦了啊！哎呀，婆婆，我不是感冒，我是那个……是因为季节。阿一啊，你快啲拎開隻狗仔先啦！媽咪，隻狗仔真係好得意㗎，我哋收養佢啦。喂，爸 B 啊，我對狗毛有敏感嘅。我慢慢先，喂。我頂唔順啊！我又去食品咁樣。啦。我不睡了，我这会儿得去剧场了。睡觉把被子盖上吧，着凉了。啊？好像不太好。不烧吗？弄点药吃上。你去剧场，我给你弄点吃的。哎呀，让你跟我还受这委屈呢，啊！赶紧把药吃上。好了，睡觉吧。你说你不计较了？真不计较了。过去了。快去睡觉吧。那我睡了。怎么？今天晚上你约我来，
就是为了坐在这儿闲聊？当然不是。等会儿我会给咱们安排亲。只有我心着，唯独你。对不起，这是着凉了。小海啊，哎，你给他看看，再开副药。好，爸，你放心吧。我只是打了几个喷嚏，我一会儿喝点水就好了。我突然就下起雨来了，那我也没准备呀，我没带伞，冻死我了。啊！哎，哎呀，不是，哎，哎呀，来，快喝一口，喝。我在旁边药店呢买了些药，我也不知道是你是啊，那个爸，你给看看这个可以吗？还有这个行0.6啊。除非一件事情，4年1度的盛宴，打着世界杯7号偷懒工作的人。哎，你们知道吗？我平常看国安队比赛的时候，朱莉也从来不关心，哎，也从来不看。这家伙，哎，我这热伤风，鼻子都塞住了，没法呼吸了。给你们带礼物都想要什么呀？哎呦，这巴西那么多土特产，你就看着买。这厨房里边全是馄饨，你就别在这儿包了，好不好？我鼻子难受，我感觉我要把脑浆醒出来了。那么可怜的。那个，现在还有点时间，我带你去医院，走。你想跟人一见钟情呢你？好球哥哥，对不起啊，我代他们向你道歉。哎呀，他们真的是太没礼貌了，我可是什么味儿都没闻见。哎，那个启轩妹妹，这外边挺凉的，要不然咱还里头歇着吧？不用，我这吹吹风鼻子就通了。不是，其实你也别怪他呢。我知道我自己有男人味儿，但是没想到这么严重。哎，这要穿那个全智贤身上肯定更漂亮。去你的！不是，感冒还没好，怎么穿这么少啊？赶紧回去。哎，我这不是为了见好球吗？开机了，荣静，准备好了，随时可以开始。好。来了，谁啊？这么多零食啊！你不是说不让我吃零食吗？怕我拍戏期间长胖。